咳嗽呢有2个，第一个呢是外邪入侵，第二个是内伤咳嗽。内伤咳嗽一部分呢是体质的变化，另外一部分呢是情志的因素。外邪呢就是受到了一些疫情啊、风邪啊什么的。便秘在什么时候讲？便秘讲过了，你是不是刚来啊？好，外邪入侵为风寒暑湿燥火，风为六淫之首，其他外邪也容易随风侵袭入体，表现为风寒、风热、风燥相合为病。第二个，内伤为饮食不调、脾湿不运、阴湿生痰变成痰浊，又或是情志不畅、气火循经犯肺，导致脏腑功能失调，从而伤肺。什么样的咳嗽都可以吗？你试了就知道。绝子，便秘几个类型都一样穴位吗？这几个穴位是一定要用的。我就是把几个类型的都考虑上去了，我才用的这一组穴位。刚来的看看回放啊，采用的这一组穴位，你买了网课，我后面跟你讲，你会越来越清晰。老师甄嬛刚刚的，谢谢大家对我的认可，谢谢大家的评论，真的，你们对我的评价真的很高，感恩你们。增高没有年龄限制，中年人会慢一点。昨晚听课扎了牙疼，挺管用，必须管用啊，必须管用。好，第二个内伤为饮食不调、脾湿不运、阴湿生痰，这就是一个体质的变化啊。第二个，你看是情志的一个变化，情志不畅，气火循经犯肺，导致脏腑功能失调，从而伤肺。来，我们学一个网课是直播还是录播？你说是直播还是录播？买了网课，在个人中心看不到公益课的回放，可以的。好，问业务员哈，好，大家在这里了解一下咳嗽，五脏六腑皆令人咳嗽，非独肺也，是不是很多一咳嗽就想到了肺呀？五脏久咳就会移于六腑，脾咳嗽则胃受之，脾胃相表里。胃咳的症状为呕吐，容易出肠虫；干咳则胆受之，肝胆相照；胆咳嗽的症状为呕出胆汁；肺咳嗽者大肠受之，肺与大肠相表里。大肠咳嗽的症状咳而已死，心咳则不已，则小肠受之，心与小肠相表里。小肠咳嗽的症状咳而失气。好，已经买课了，谢谢。晚上好。气随着咳嗽而失，肾咳嗽则膀胱受之，肾与膀胱相表里。膀胱咳嗽则症状为一例，久咳则伤干嘛？久咳伤三焦。三焦咳嗽的症状是什么？胀满，不欲饮食。啊，关于肺咳嗽使人，如果是肺的咳嗽，就是多鼻涕、唾沫啊，面部浮肿、气裂，对吧？所以这都是大家要学的。老师，我读书到1年级，没关系的，听得懂。哈，你哪怕不认识字都能听得懂，我肯定把你教会。你成为我的学员，我对你每个人负责任。因为咱们来这世间短短几十年，是吧？我们要把每一个缘分都变成善缘，我们最终才能世间解，往更好的地方去。大家说对吗？这几个穴位大家先记一下。接下来呢，接下来之后呢，讲很穷没读书，今天遇到我了，你就要越来越好。我就是要造福一方人，我就是要带一帮中医人学会赚钱，怎么样去赚钱？真的做高端，怎么样去做疗程、做赚钱，给到人家最好的效果。对，先接受能量吧，因为一切的风水都在我们的身边。当你的能量好了，你的能量提升之后，一切都不一样了。有一个练功练得很好的，今天我不是反馈了吗？我说你是不是最近运势都好了？悄悄的问你一句，你是不是运势都变好了？他对呀，今天还开了一个9800的单，你看，那叫哮喘的。哮喘的话，线下讲如何配穴嘛，有空我都会讲，你们问啥我都会讲。好，接下来打过了啊，记下来了啊，看到没有？双侧单侧什么型号的针都讲了吧？过了啊。来，我们先看穴位在哪里啊？所以在大鱼际在掌上，手拇指第一掌关节后凹陷处，第一掌骨中点桡侧刺白肉际处。白癜风能扎好吗？可以。进针方法：25×25的毫针，直刺进针，针深1寸。来，我们再看一下第2个穴位。洗哪些穴位洗不来？你洗不来没事，你反复看我们的直播，你反复看我们的录播就行了，好不好？你就把这个图截下来就行了，把图截下来，知道吧？哮喘有效啊？怎么会没效？开玩笑啊！神门扎左还是扎右啊？我个人喜欢扎右边。来，什么穴在这里啊？我们以25×25的毫针针尖对着手心的方向斜刺，针深8分。我到你线下来学，我们2个人一起来，是妹妹推荐给我的。好，小白从来没有扎过针，你来我教你，我让你从小白变大师。我们群里多少人几天的时间扎出多少奇迹出来啊？这群里都有老学员，你让他们打字给你看，好不好？我说了，我说好不好？不可以，神门可以交天。对，我说好不好？不但是我说好，我的学员也会说好。公孙穴足内侧第一指骨底的前下方刺白肉际处，也就是我们的足弓最高点下来就是公孙穴，也就是我们大拇指的脚大指的第一个指大关节后1寸的地方就是公孙穴。我们用25×25的毫针直刺针深1寸。来，请大家收神，看我们这个扎法有什么不同。我们针对咳嗽扎大鱼际的扎法呢是扎3针哈，大家仔细看一下，这是我们锁鱼际的部分，然后找到它的1/3处的地方，经历针，从边上刺白肉际处的地方用25×25的毫针就行了哈。好，我们先快速破题，然后呢，我们25×25的毫针呢，我们全部送进去，这是第1针。然后呢，第2针呢，我们是从这个位置
因为它是反复咳嗽，从我们大鱼际底部的中间的地方，用25×25的好针仪式快速破皮，好，缓慢送针，好，还有第3针，大鱼际第3针是在这个中间，这就是我们的大鱼际的扎法。大家自己看啊，1/3处，快速破皮，缓慢送针，大鱼际的底部一点都不疼。先朝着指尖的方向，快速破皮，缓慢送针。好，第3针是在它们之间形成一个三角形对等的地方，快速破皮，缓慢送针。好 ，OK。为什么我们要扎公孙呢？公孙它在脾经上，它是阴经，反复长期咳嗽多汗跟肺有关，它属于阴脏，阴脏的问题我们找阴经。然后呢，公孙它在五行当中呢是属土，而它对应的五腧穴它又是属金的，所以说我们就要扎公孙穴。公孙穴在足弓最高的地方下来460处，25×25的好针就可以了。你看我们下针的时候手是很柔的，轻柔下针。好，我们再来扎公孙穴。神门，来，大家来看看这里的神门的扎法啊。神门的扎法，我们先找到那个小手指下方这个万横纹处的地方，我们先给它快速破皮。我们用的是25×40的好针，好，针尖指向少府穴的地方，缓慢送针。好，3天为一个疗程。针尖指向少府穴25×40的好针，缓慢送针，它的神经会自动避让，我们不用要求强烈的针感。好，接下来。好，现在这就是我们反复咳嗽的针法就扎完了。这位小姐姐，刚才你总想咳嗽，现在你还想不想咳嗽？不想，现在不想咳嗽了哈。很快，我们针下壳子。好，大家看清楚了吗？这一个示范，大家都看清楚了吧？这个患者是什么人？我告诉你们，肺。